各位好，这里是凤凰全球连线，我是李科夫。特朗普的前私人律师科恩12号被纽约联邦法院判处有期徒刑3年。科恩近日被判刑之后，首度发声称处理特朗普性丑闻封口费一事完全是受到特朗普的指使，特朗普应为此承担责任。白宫当天回应说，科恩已经被判刑，而且满口谎言，相互指责是毫不意外。然而科恩的定罪是民主党要求弹劾特朗普的呼声越来越大，有国会众议院的民主党领袖表示，对特朗普提出弹劾的时间点可能就在2019年通俄事件调查结果出炉之后。等待特朗普的是一场真正的暴风雨，还是雷声大雨点小的雷阵雨？而年关将至，美国政府又一次遭遇停摆危机。特朗普警告，如果国会不通过修建美墨边境围墙的资金，他将任由政府在年底关门。参议院民主党领袖舒默就强调，特朗普脾气暴躁的威胁并不能如偿所愿。今晚的凤凰全球连线，华盛顿现场，凤凰卫视驻美国记者王佑佑；北京现场，中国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院副教授刁大明；台北现场，美利坚大学国际关系学院教授赵全胜。一起来聊一聊通俄门缓慢进展，特朗普面临的弹劾危机是否是越来越近。先来看崔大全的这份报道。形容如今的白宫，纸牌屋或许已经过时，更贴切的可能是斗地主。自打通俄事件特别检察官米勒上任以来，针对特朗普的坏消息是此起彼伏。美国司法部14号公布，通俄调查进行了2年多，花费超过2500万美元，针对36人提出指控，其中7人认罪。可钱花了，人抓了，只能证明特朗普当初太瞎了。曾经的铁杆粉丝和身边红人，一个个都在数罪并罚的刑期威胁下，选择投诚合作。特朗普的前律师科恩上周被判监禁3年，罪名除了包括在莫斯科地产项目上做伪证，还有帮特朗普支付封口费，以掩盖他与2名女郎有染的黑历史。这项行为不仅间接影响选情，更涉及违反财务竞选法。于是两人踢起皮球，在电视节目上隔空甩锅。I never directed him to do anything wrong. Whatever he did on his own. He's a lawyer. He directed me to make the payments. He directed me to become involved in these matters.分析认为，科恩定罪后，米勒的调查已经到了收网阶段，而且直逼椭圆形办公室，甚至传出检方打算直接对峙特朗普本人。你不是欺负老实人吗？于是特朗普现任私人律师朱利安尼壮怀激烈，也冲上电视喊话，说要想面谈特朗普，就从我的尸体上跨过去。Is the special counsel, does he want to interview the president? Yeah, good luck. So when you say good luck, you're saying no way, no interview. They're a joke over my dead body.好一波生死置之度外，但怕就怕这颗忠心也有保质期。好在民主党人纷纷表示，要等最终通俄调查报告出炉后，再决定是否发起对特朗普的弹劾。主子暂时保住了，可死罪难免，活罪难逃。针对特朗普的竞选承诺，民主党也是百般阻挠。特朗普打算用50亿美元在美墨边境上建墙，并把预算跟政府拨款捆绑，一并提交给国会闯关。然而民主党方面摆明了不配合，这样一来，到了周六，多个政府机构将由于缺乏资金而被迫关门，包括国土安全部、财政部和证券交易委员会都将受到影响。特朗普早就表示完全不怕，为了边境墙关门就关门。要知道年初上任时，他就收到了同样的执政周年贺礼。然而问题是，即便特朗普做出妥协，即将在年末卸任的议员们也厌倦了这种政治沼泽，没人能确保新拨款是否有足够的票数通过。纽约时报以跛脚鸭的复仇来形容现状，虽然瘸了，但仍奋力划水。穷困潦倒，美国政府停摆在即，是谁之过？穷追不舍，通俄调查炸弹是否正倒数计时？穷且益坚，特朗普跛脚任期还有多大政治空间？世上没有斗不穷的地主。穷追不舍，而且成果丰硕，至今已经有5名特朗普的亲信啊认罪，而且他们都被控是做假证。我们首先有请在华盛顿的本台驻美国记者王佑佑。佑佑，我想现在在美国应该存在很多种心态，那么恨特朗普恨之入骨的人应该是非常期待他被弹劾，而有些人可能是买好花生在看这个政治闹剧的进一步的发展，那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这个事儿过去吧，已经非常厌烦了。那么给我分析一下，现在美国民众和舆论对于通俄门调查、对于特朗普的亲信不断的被定罪是个什么样的反应？
好的，科夫，我们在这一次中期选举之前呢，以及之后都对特朗普的一些支持者和反对者做了一些采访。我们发现呢，对特朗普的支持者呢，是对这个通俄事件呢已经非常的厌烦，他们觉得这件事包括整个调查呢，都是对特朗普正常执政的一种阻碍。而我们也看到他的反对，特朗普的反对者呢，也是非常支持这个调查。他们现在是根据媒体曝光的一系列的事件，以及这个特朗普的一些亲信的一系列定罪呢，他们是深切的认为特朗普一定是有罪的，而且一旦是特别检察官米勒结束调查之后，一定会找出特朗普犯罪的证据。因此我们看到这个美国的这个民众的看法呢是非常两极化的。但是我们也知道，现在通俄调查是一直在这个聚光灯之下的，我们也是比较关注，而且是尤其是特朗普的前律师以及前竞选顾问定罪啊、认罪啊这一系列的新闻呢，我们也是非常关注。但是我们也要知道，特朗普现在面临的通俄调查仅仅是一项，而且特别检察官米勒对特朗普进行的通俄调查，其中一共包括7项小调查，不仅是包括俄罗斯是否干预美国大选，还有维基解密和美国大选的关系，还有特朗普干预是不是干预司法，并且还有特朗普这个竞选团队是不是在他竞选期间，特朗普还在和俄罗斯商讨建这个特朗普大厦这样的一个项目等等，一共是7项调查。还有除此之外呢，在美国3个地方联邦检察院，包括纽约南区，包括弗吉尼亚西区，还有华盛顿特区的联邦检察院呢，都对特朗普进行调查。还有州一级的地方政府的这个地方的法院呢，也在对特朗普进行调查。因此我们看特朗普的麻烦其实是非常多的，不仅仅是通俄调查，不管现在这些所有调查都在进行中，并且呢没有一项完结，但是不管特朗普最终会不会受到很大的牵连，这都已经对他目前的执政造成了一个很大的影响。因为我们知道，在中期选举之前，民主党就表示说，如果他们真的可以拿下众议院，那么他们现在已经拟好了将近50多项特朗普的其他可能的罪证，并且呢希望在他们重掌众议院之后呢，对特朗普在这些事情上发起调查。因此除了现在这17项，特朗普可能还要面临更多的调查，而这些调查的结果即使最终没有被办法弹劾特朗普，没有办法对特朗普定罪，但是也将为特朗普的执政带来很大的困难。我们现在已经看出来这个困难了，因为现在特朗普的白宫幕僚长已经辞职了，但是特朗普现在迟迟没有办法找到一个接替他的人选，而已经有3个热门人选在上个星期已经宣布自己不会再进行角逐。因此我们看到这场戏呢也是越演越大。是的，你刚刚说到这个针对特朗普的调查有10几项，那么到底哪一项对他的伤害可能是最大的，你有什么见解？现在目前我们看的也是伤害最大的可能就是有关他的这个竞选团队是否跟俄罗斯有关联的这一项调查，因为这也是受到媒体关注最多的。我们看到其他有关他个人的这个财产问题，包括他报税的问题，还有包括他竞选团队的一些资金问题，我们也看到这些其实所有的都是雷，但是呢到底哪个雷最后会爆呢，我们现在也不得而知。因为我们看到一系列的报道，一系列的新闻呢都是一点一点的在报，但是呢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任何一个新闻，任何一个调查的结果是一个爆炸性的结果，还没有引爆特朗普跟他们的完全的实质的关系。即使像是科恩一口咬定特朗普指使他向这个之前的这个艳星付钱，但是呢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是没有，完全是没有曝光的证据来指定特朗普确实跟这个有十足的关系。因此呢所有的一切呢我们还是要看调查到底进行到哪一步。没错，民主党可能会说不是不报啊，不是没报啊，时候未到啊。再来请北京的刁大明教授来分析一下，民主党现在真的是在 by book 在拟定这个针对特朗普的这个罪名的这个调查和弹劾的这个可能哈。您觉得真正能够弹劾特朗普的是什么？这个可能性到底有多大？到目前为止，事实上我们没有看到任何一个所谓的能够发起弹劾、最终能够确认弹劾的实锤。
当然我们知道，事实上这次中期选举当天的那个选举民调投票的那个出口民调显示呢，美国的这个民主党的基层选民、核心选民哈，大概有71%的选民呢，希望民主党回到国会众院之后呢，发起对特朗普的弹劾。我们知道，事实上国会众院如果掌握在民主党手中，就是下一届国会的情况了。民主党确实可以通过众院半数呢，发起对特朗普弹劾。但事实上呢，我们知道参议院在下届国会是共和党以53-47的情况下呢，占据多数。这就意味着47个民主党人如果全部支持弹劾的话呢，还需要20个共和党人的倒戈，20个共和党人就意味着20个就意味着40%的共和党人要倒向这个支持对于特朗普弹劾，这几乎是不可能实现的目标。这就意味着其实本身应该说弹劾本身呢就是一个所谓的假议题。而且刚才前方记者也谈到，比如说10几项对他的调查，甚至我们知道事实上特朗普宣布参选以来，无论是州层次还是地方层次还是联邦层次，对他的起诉就已经有几千起了。无论调查还是起诉，都是所谓的司法问题，即便最终被定罪，美国总统在任事实上也有所谓的豁免权，但是弹劾实际上是一个所谓的政治决定。这就意味着在参议院部分，如果没有足够的共和党人支持的话，这个政治决定是无法做下的，即便他被在司法意义上证明有罪，弹劾本身也不可能一蹴而就的实现。另外事实上对于调查而言呢，其实对于民主党而言呢，可能更多的是做到这么一步，就是特朗普在未来两年可能不在白宫里，可能不在空军一号上，但一定是在民主党发起的或者建制派发起的调查当中。这就意味着对于特朗普来说呢，可能没有太多精力去有效的去推进自己的内政外交议程，而是不断的需要频于应付民主党或者建制派的这些调查。这就意味着这调查本身呢，其实是在不是在做政治或者政策的争论，而是在做所谓的话语权或者所谓的议程设置的争论，就是不断的来引导关于特朗普的所有话题，让特朗普不断示威，让公众更多的支持民主党对特朗普的这种反对，然后最终呢实现2020最后的胜选。这可能是民主党长远考虑的目标。而且我们知道弹劾对于民主党来说其实是不利的，因为我们知道过去两次发起弹劾，无论是不是能进入弹劾的发起方，最后都在政治上受到了报复。而且我们知道事实上前两次弹劾也发生在总统第二任期，如果在总统第一任期民主党发起弹劾的话，那可能会对2020特朗普竞选有反助选作用。主持人，是的，我们看起来现在这个弹劾似乎是民主党和特朗普沟通的一个渠道一个方式啊。我们再有请在台北的赵全胜教授啊，虽然说我们知道弹劾是作为一个政治工具在使用，但是在特朗普还没有上任之前，我记得很清楚，民主党就开始讨论怎么弹劾他了。似乎没有一个美国总统会遭遇这么多的弹劾的争议啊，到底是怎么回事？他自己是不是在处理很多方面留下了很多把柄，才会遭致这样的后果？那肯定是这样的，他一定是有很多口实，那而且这个呢，就形成了一个拉锯战，那么有大的问题，也有小的问题。小的问题刚才讲到什么焰星风口啊这些，那大的问题就是通俄门，还有这个妨碍司法程序等等这些吧。那么这些问题呢，刚才这个佑佑也讲到了，我同意他这个说法呢，就是还没有到达这个引爆这个具有杀伤力的这个雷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这样的一个过程中啊，实际上呢，就是使这个特朗普的执行力啊是打了很大的折扣。那么我们看他的这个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你看这个特朗普的这个像通俄门这个事儿，你像这个他的这个白宫的国家安全顾问这个佛林。那就辞职挂冠求去，辞职。那其他类似的还有一些重要的这个大将们也都纷纷辞去，也就是说呢，他就变成一个形影孤单这样的一个。你看刚才要说要找这个他的白宫的这个主任，到现在还是虚位以待，还没有这个，因为这个所以呢大家也都不大愿意来担任这样的一些职务。当然这个不等于说呀就没有，我以前也讲过，他尽管有种种问题，但是来担任这些职务的那还是有的。那么特朗普呢，由于出现了这样的一系列的带有丑闻性质的东西，你像东俄门啊，这个东西因为可以上纲上线，对吧，说他是有叛国罪之类的。但是呢，有一点我觉得就是说呢，
最后一个是他的弹劾这件事儿，他的这个门槛是非常高，基本上我也同意刚才大明的说法，这基本上在这个过程中要想实现，这个难度是非常大的，对吧？特别是要参院要拿到三分之二，这怎么可能呢？所以呢，下一步的一个关键点不在民主党，而在共和党，也就是说，共和党内部会不会由于事态的进一步的发展而出现这个倒戈的现象，而且倒戈的人数有多少，这些都是一个看点。那么现在呢，我们应该知道呢，最关键的还是说，那么就是两年后这个总统大选。实际上这次中期选举之后啊，各个党派啊，这个民主党共和党都在摩拳擦掌，为包括特朗普本人来投入到下一期的这个总统大选之中去。好，是的，我们都知道这个雷到底在哪儿，民主党在努力的搜寻，共和党也在努力的去探索啊。不管怎么样，有一个非常关键的东西，就是米勒的特别调查报告将会在明年出炉，那么它会带来什么样的效果？待会儿见。针对特朗普的围剿可以说是越逼越紧，至今已经五名特朗普的亲信认罪，他们都被控是作伪证。那么现在大家的目光聚焦在特别检察官米勒身上，因为他将最终出炉关于特朗普通俄门的报告。相关分析我们有请在北京的刁大明教授，您怎么看米勒的这份报告？他是司法部的一位特别调查官，特朗普和他之间存在什么样的微妙关系？应该说，首先米勒实际上是司法部认定的特别检察官，和这个所谓的这个90年代调查克林顿的所谓的这个拉链门的所谓这个国会任命的所谓的独立检察官的，应该还是有一种距离的哈。如果当时这个塞珍斯就是前任司法部长，如果有效的来这个执行了特朗普的这个很多旨意的话，很多决定的话，恐怕米勒调查也不会现在如现在这种比较相对比较顺利的进行啊。这就意味着其实总统本身对于特别检察官米勒的调查，应该说还是具有一定的这种掌控的可能性的哈，但只是可能性而已啊。但现在比较关注的是米勒的调查报告，我个人觉得呢，米勒调查报告本身呢，关于通俄门的这种事实性的这样一种证据呢，可能是很难链接的，因为我们知道这种事实性证据表明呢，如果是个完整的事实链，应该说特朗普在竞选期间受益了或者默许了他身边的这样一个核心团队的人，在竞选期间呢与俄罗斯政府官员进行联络，联络的内容呢实际上是这个所谓的以这个对其俄罗斯对特朗普当选有利的介入来换取特朗普当选之后可能对俄罗斯有利的这样一种政策调整，这个是完整的证据链。到目前为止，这种证据链的证明应该说是几乎很难有效的证明这种证据链了。这都意味着，其实米勒的调查呢，很大程度上是所谓这种证据的实质性调查呢，转向了所谓的程序性调查。特朗普是不是作伪证？是不是妨碍司法？是不是蔑视国会？在这一仗前，我觉得现在看呢，仍旧没有主要的这个明确能够证明的、无法这个推卸的、无懈可击的这样一种证据证明特朗普犯有这样的程序性问题。所以这也是为什么米勒需要跟特朗普进行当面锣对面鼓的质询，他希望通过这种质询的方式呢，前后出现让特朗普出现一些前后不一啊，甚至是用钓鱼的方式啊，特朗普出现一些程序性的问题。但现在看，恐怕这个可能性呢也越来越小。这都意味着，我现在这份报告本身呢，可能会对特朗普在程序上呢可能会造成一定质疑，但是应该说事实性的内容呢，应该说可能出现的可能性应该是比较小的。主持人，是的，不过也够这个特朗普烦的了啊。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美国政府可能遭遇一个停摆危机啊，就是前两天啊，特朗普的电视台和这个佩洛西以及舒默在关于这个美墨边境围墙的这个拨款上争吵，当然佩洛西也不是省油的灯啊。下面有请在华盛顿的王友啊，这个美墨边境导致的这个政府弹劾啊，不，政府的停摆危机是有什么新的进展？是不是真的会导致这样的情况出现？现在我们根据目前美国国会民主党以及白宫的表态呢，我觉得这个可能性呢是非常大，至少可能会出现一两天的技术性停摆，因为我们现在看到白宫最新的表态，他们仍然是坚持国会必须批准给美墨边境墙建立的一个$50亿的资助，但是我们现在看到民主党方面这边的表态呢，是我们同意可以给边境安全进行一定的拨款，但是50亿美元拨给这个
边境墙呢是不可能的，因此两边呢都是固执己见，没有任何可以现在表明的态度呢是没有任何可以磋商的余地。但是我们也知道特朗普向来是无论是在什么谈判之前呢都是漫天要价，至于最后他会不会得到这50亿呢，可能不会完全得到，但是呢会不会得到一点的这个边境的资金呢，可是也有可能的。现在我们知道现在这个边境的现在美国政府的所有的资金呢到21号就过期了，在21号之后呢需要新的预算拨款，但是呢21号呢国会就要进入休会时期，而特朗普呢也将会前往他位于佛州棕榈滩的海湖庄园呢进行度假，一直到1月6号才会回来，而国会呢是1月2号宣誓就职，在这个期间呢政府很有可能停摆。但是我们也知道现在是圣诞季新年的这个休假季，很多政府机构呢已经是在度假休假的这样的一个季节了，因此呢我们也预计这个真正的实际的影响呢不会特别大，但是呢我们也预计特朗普和民主党在新年过后呢也将继续一场恶斗。是的，在这个新的国会还没有正式运作之前就开始政府停摆的肯定不是一个什么好的信号啊。有请赵全胜教授来解读一下，这是否反映了民主党和共和党现在一种非常互不相让的一种撕裂的斗争状态？确实是这样。我们都看到啊，这个让政府停摆以前也有，而且但是特朗普这个时候呢好像这个频率啊比以前要加强了，那也就好像是形成了民主党和特朗普斗争的一种常态化的东西。隔三差五有不同意见，特别在拨款问题上，刚才讲到美墨边境筑墙，有不同意见，那就是采用这个政府停摆这样的一个作用。政府停摆我们应该看到这里面应该是没有赢家的，对吧？因为呢老百姓受损失，美国经济受损失，那么我们也都知道民调也都讲到对特朗普谴责要多一点，但是对民主党也不是没有批评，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最终的结果用这个呢作为一个讨价还价的手段来凸显双方的不同意见，那么最终的结果呢还要通过相互有所妥协这样的一个方式来使这个政府呢能够恢复工作。那么我们就是现在呢看到呢刚才已经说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在新年前后又会再次出现，那么呢大家也都在拭目以待它会不会成为一个新的常态。好的，不过妥协对于特朗普来讲可能是一个比较陌生的词汇。好，再次感谢台北的赵全胜教授，在北京的刁大明教授和华盛顿的佑佑，感谢您收看今晚的凤凰全球连线，我是李科夫，祝您晚安。That's all it is. It's a terrible system we have.